少主公永远都是薄被冷床褥子，你不必担心我，我刚才披着被子来的，不冷。少主公是担心我的安危，是寒。剩三生有幸。 该等到成亲之后再做吗？这话应该我说吧。你想得美！我不需要安生堂。你还记得第一次见我之时，下定决心求娶。 还谈不上娶不娶妻吧，哦，是怎样的？漫天华彩四溢的灯火，人潮如织，那时我便想，只有你。